向前去。第10，我未来到著作前，领受文书甲装备，前去全副的军装，真理下药圣言做宝剑，邪恶也创行虚假起人心，澎湃地面做光灯，向前去，显光明，必胜利。第20，我要来到宝座前，领受称义甲喜乐，宣扬圣洁的国度，成就和睦，安慰人失志。苦难满世界，艰难刺人心，澎湃世界做见证，向前去，无惊吓，必胜利。我要来到恩座前，领受谦卑甲温柔，引带公义的世代，恢复尊严，信心显光荣。冲突常常兴起，孤单困人心，澎湃人间做显芳味，向前去，正和平，必胜利。我要来到主爸座前，领受怜悯甲疼痛，关怀失败的羊群，养饲遥告医治人伤魂，吐气无时停，失望挂人心，澎湃世间也好种，向前去，显光更新，必胜利。